从明天开始，你可以尽情的去谈恋爱，我再也不会干涉你。怎么了？开心的说不出话了啊？这店怎么还不来啊？我去看一眼。你不许走，蜡烛还没吹呢。我衣服很贵的。奇怪，你生什么气啊？你少啰嗦。干嘛？这是意外。我去你的意外。老大，你就当这是正常的社交礼仪，千万不要有心理阴影。我去你的社交礼仪。你陪我。你陪我。还没消气儿啊？哎，你干嘛？有屁快说，有话快放，我给你30秒。生日快乐，20岁了，不容易。啊？从明天开始，想做什么就去做。如果遇到不错的人，千万不要放过他，我都相信你，一定没问题的。你干嘛这么肉麻呀？想死啊？你别以为说这些好听的话我就能原谅你啊。今天的事你给我忘了。会忘记的。好了，时间到了，我说完了，晚安。少醉，谢谢你今天陪我过生日。不过呢，一码归一码，今天的账本小姐以后再给你算。知道了。那明天见喽。好，明天见。